诗篇37篇大笔的诗，毋通因为做歹人心内不平，毋通怨妒行为不义的人，因为因亲像草，真紧就打去，亲像青翠的花草变去。着倚靠上主来做好，踮伫即个土地安居乐业，着用上主做欢喜，伊会满足你的心愿。着将你的路途交托上主，倚靠伊，伊会甲你成全。伊会互你的义亲像光发出，你的正直亲像中昼的日头。着静静伫上主面前吞忍听候，毋通因为歹人的计谋成功来不平，毋通受气，着气煞大受气，毋通不平，则免抵到做歹，因为做歹的人会受遭灭。听候上主的人会承受所应允的土地，歹人真紧就会无去。你详细查伊的所在，嘛找袂着。毋过谦卑的人会承受所应允的土地，享受繁荣和平。歹人设计要害义人，痛恨伊，对伊家己切齿。主会甲伊踢笑，因为知伊受报应的日子得要到。歹人背倒开弓，要拍倒困苦散赤的人，杀死行为正直的人。因的刀会插入去家己的心，因的弓会受压断。义人所为虽然真少，嘛比歹人有真侪财富较好。歹人的手骨会受压断，毋过上主扶持义人。上主眷顾完全的人的年日，因的产业会当永远保存。因伫患难的时袂抵到见效，伫饥荒的日会得到饱足。总是歹人会灭亡，上主的对敌会敢若野花烧去，亲像火粉烧散。歹人甲人招毋行，义人慷慨施舍。上主赐福的人会承受所应允的土地，受伊咒诅的人会灭亡。上主互义人的骹步稳固，伊欢喜因的所行所做，因着达嘛袂跋倒，因为上主用手扶因。我前少年打年老，毋捌看到义人受放杀，伊的后代做乞食，伊不时慷慨施舍，欢喜招人。伊的子孙得到祝福，着离开歹做好，就会永远安然徛起。上主伊爱公平，袂放杀以圣的子民，因永远受保护。毋过歹人的子孙会受遭灭，义人会承受所应允的土地，永远踮伫遐。义人的喙讲智慧，伊的舌谈论公平。上主的律法伫伊心内，伊的骹拢袂踏脱。歹人紧紧得上义人，少想要杀伊。上主袂放伊落伫歹人的手，审判的时伊袂受定罪。着听候上主，遵守伊的道路，伊就高升你，互你承受所应允的土地，你就会看到歹人消灭。我看见强暴的歹人兴旺，亲像树伫家己的土地茂盛，有人伫遐经过，看咧伊无去力，我找嘛找袂着。详细看完全正直的人，因为爱和平的人有好的将来。毋过犯法的人会做一个灭亡，歹人最后会受遭灭。总是义人对上主得到拯救，患难的时，伊做因的避难所。上主帮助因，拯救因，伊救因，好放因脱离歹人，因为因倚靠伊得到保护。